北极翻沉的凉薄，随着风仿若不留痕而过，借时间一滴笔墨，重写下你我甘苦与共和天地同游。血染透宿命纠缠无解的因果，乱世中为相逢的缘由，并肩踏过了坎坷，重拾了离合，干戈寥落，明月照晨光。我愿只一枪肝胆，铁马战戈向云端，只为那一句无憾，生死局不破不还，人言随心意斗转，山河尽处人不散，穿越狼烟再与你相伴。怎么了？我看你昏睡了好久。没事，可能累着了吧。我特别害怕，好几次我都害怕你回不来了。怎么会回不来呢？岳景龙迟迟不发兵接应，这也是陛下的旨意。大概吧。大敌当前，他竟还想着要取你性命。岳景龙也并未耽误战事，既能让先锋营牵制魏军，收复株洲，又能杀了我，可谓一石二鸟。没有比将领战死沙场更让人不落口舌的死法了。这场仗从内到外都是敌人，但不论如何，你都不许丢下我。好。那你若是丢下我呢？我若再丢下你，就罚我烈焰噬骨。站住！明日我们先去凉州与裴衍会合，岳洛兵也可跟着我。一飞跟我说了齐王案的进展，岳洛军功还有用吗？红姐，若是你还有顾虑，我们跟你去凉州。就算不为军功，我们也去。好了，没什么其他的事情，就先回去吧。明日还要早些出发呢。啊，是。江姑娘，我平日对江姑娘出言不逊，多有冒犯，请江姑娘见谅。平叔，都是你对少主的拳拳忠心，将此并未放在心上。不，今日江姑娘不惧艰险，从岳洛借兵，救少主于水火，单凭这一点，请受平无上一拜。平叔，平叔，要拜要拜，那我也得拜啊。谢谢江姑娘。
督好，都督好，都督好。都督好本事啊！看来也不用尤某亲自巡逻守卫，长风卫自可接管。侯爷，此人心胸狭隘，只怕会给侯爷使绊子。哎呀，他也是一心想替大梁打赢此仗，只是为人固执，又对镇远军抱有成见。崔先生还在研制凤凰弩，侯爷放心，此番大军定能锁定胜局，奏凯而归。好，等得胜还朝，我就升你为长风卫都头。株洲丢了，臣有罪，没有保护好滕大人。这大梁到底派了何等猛将？不只夺走株洲，连过长邑。回陛下，此人乃大梁光明司指挥使魏昭，之前从未在战场相遇，竟如此骁勇善战。哼！一个玩弄权术、不知天高地厚的佞臣罢了。哼！听说卢老将军在凉州城下也是久攻不破，怕不是轻敌了吧？你够了！为今之计，要尽快攻下凉州城才是。据臣所知，凉州将领尤然和裴炎针锋相对。尤然倚仗自己从军多年，妄自尊大，但在此次守城当中表现差强人意，风头都被裴炎抢了去。此刻正是他急于立功之时，应该从他下手。卢将军可是有何妙计？臣会派人向尤然假意投诚，送上我带兵偷袭的消息。交锋之时，我佯败，让他将俘虏擒回城内。哼，到时候我们里应外合，一举拿下凉州。没想到卢老将军倒是真舍得把自己一手培养起来的军队给葬送了呀！不为我所用，又何称我的军队？就按卢将军说的办。哼，是。你确定卢瑜今夜会从这里经过？回将军，鄙人刘明此前跟随卢瑜逃亡魏国，漂泊异乡，这思乡情切，如今一心想重回大梁，做您尤将军的镇远兵。若你助我立功，本将军自会保你平安回大梁。多谢将军。来了。杀！撤！你把俘虏带回军营，你跟他一起回去，我去追卢瑜。是，走。尤然擅自离城追击卢瑜，魏军趁机攻破城门，城内大乱，凉州城怕是守不住了。都督，尤将军惨遭卢贼埋伏，战死沙场。此乃他托人带回来的虎符，再三叮嘱交于都督。
速速整备人马北撤岳洛，以保我军战力。撤退大军需要时间，可利用明月山易守难攻之势设伏。设伏所需多少时间和人马？分5支小队，半个时辰。安城，你去接应小次和三郎，带他们和大军会合。侯爷放心，此路战况紧急，你千万要小心。侯爷放心，安城定不辱使命。安城还等着侯爷那声大哥。撤！整队，都站好了，出发！走，慢点，侯爷。来，走，马上就有包子吃了。来，大娘，给我吧，我来帮你拿。小心。子明，所有人马翻越明月山还需多久？按照目前的速度，还需半个时辰。不过所幸已经设阵伏击，应该能拖住追兵一会儿。明白了。走。撤！凉州城失守，大军北撤岳洛，我带你们与大军会合。救命啊！将军，救命啊！将军，救命啊！魏兵屠城，连岳洛的人都不放过。将军，将军，一飞，你们护送百姓离开，我留下应对。是，撤！魏昭，就凭你这几个兵，想拦住本宫的大军？哈哈哈哈哈哈！简直是笑话！众将听令，随本宫杀了他！快点！快跟上！快，咱俩快走！快！江姑娘，快点！走！你带百姓先撤。要走一起走。走啊！不好百姓，带他走。长风卫，随我迎敌。是。江姑娘，走，快走！走！撤！侯爷，总算顺利越山，已经安排我军扎营了。侯爷，安大哥怎么还不来啊？整备人马，前去支援。我去点兵。鲁莽冒失，你留下。不行，我要去找安大哥。子明监军，违抗军令者，斩。是。侯爷，留下。别打！都快点的，快跑！快啊！快点！快！后面跟上！
锋卫可没那么容易死。走，走啊！安城！安城！安城，安城，安城，老爷，属下不辱使命，把江姑娘带回来了。我都知道，我带你回家，我带你回家。世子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二牛。夫人给你起了新的名字，叫安城。过来。你是丁丑年的？是。那你得叫我大哥。只有打赢我的人才配当我大哥。来吧。你输了。大哥，那若是立了功，侯爷能赏什么呀？你想要什么？不如侯爷叫我一声大哥吧。我给你个大宅子吧，给你成亲备着。属下从未想过要成亲，只愿一生追随侯爷。安城，安城，你醒醒！安城，安城，你醒醒！安城，安城，我带你回家，我带你回家！安城，我带你回家。大哥，我。
么是透明啊？你信不信？我。大哥，安城，你他妈说话不算话啊！放心，安大哥，如玉已经被我们击退了，大家都安好。你放心吧。属下从未想过要成亲，只愿一生追随侯爷。安统领一腔忠勇，救下了所有百姓。我敬安统领。一腔忠勇，却错付于我。我也经历过，更清楚应该做什么。我不能让他们再错付。裴炎在此离世，绝不负大梁将士。哟，还哭鼻子呢？怪不得你安大哥不好给你找媳妇儿啊！你懂个屁！你懂？你不只会哭吗？我，呀！你其实也清楚，当时那个情况，侯爷没有别的选择。而且，侯爷不让你跟着回原，是怕你情绪激动，受了伤也跟着回不来了。我还等着安大哥成亲的时候，帮他摆灯笼。下辈子吧，下辈子还做兄弟。
那下辈子换我来做大哥，我来考试。你们有何脸面在此？若不是救你们这些月落奴，安统里也不会死。够了！我审你们2人很久了，月落家家户户的血仇，你们还得起吗？你说什么？说什么呢？你再说一遍！你还得起吗？你快快！我早就认够你们！我告诉你，干什么？要使狠的为人使去！回去！别冲动，散了，散了！等着，走着瞧。走吧。啊。侯爷有事。侯爷怎么样了？他会没事的。我还是第一次看他这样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最后一次抱住师父，也没来得及叫他一声小姨。这场仗，不知道又会带走多少鲜活的生命。很多以为稀松平常的小事，其实都没有了下一次。我猜，你也想起来了很多人吧？月落也好，大梁也罢，无论是战争，还是冤屈，这一切都会结束的。这里是月落，你们看不起月落人，就归回凉州去。整个月落都是我们大梁的，我就要治这块地方，怎么了？你说什么呢？仇杀是不是？说怎么了？我动手仇杀，说的就是你们！都给我停！都退下！退下！大敌当前，无论是月落还是大梁，唇亡齿寒，朝毁卵破，此刻更应该放下成见，守望相助。我们日夜所盼的，都是想尽快结束这场战争，和至亲至爱过上平静的生活。既然我们已经受够了流离失所、惶恐不安的日子，就更应该团结在一起，才能结束这一切。啊，这是我们大梁的民谣啊！明明是我们月落的民谣。梁军愿与月落一起，风雨同舟，
并肩打赢这场仗。你们可风雨同舟，我们亦可甘苦与共。同甘共苦，风雨同舟；同甘共苦，风雨同舟。即日起，我军与岳洛军结盟，两军合为抗魏联军，不分主属，听命于两军首领。是。白玉簪，还给你。此乃城主的信物。如今的岳洛已经不需要凭靠信物，白玉簪也只是白玉簪而已，自然要物归原主。多谢。此战过后，我一定会成为比我爹、比你爹更厉害的城主，让岳洛重回富足安宁，让族人重新过上平静的生活。到时候，你就可以带着江策回家了。白玉簪。洪城主今日真的是气度非凡呐！什么今日啊，我每日都气度非凡。玉莲，大战在即，我怕我在战场上有什么三长两短。你别胡说！今日不知明日事，我不想有遗憾。我知道，我不是你喜欢的样子，可是我喜欢你。你是我洪杰认定想要今生甘苦与共之人。此战若胜，你是否愿意给我一个机会？那你要答应我，好好的、平安的回来。陛下，凉州城失守，悠然战死，周边的州镇也被魏军所占，当前局面对我大梁实为不利呀！高修亲自坐镇，魏军士气大增，对我军实属不利。裴炎、魏昭虽已会合，但不知二人能否成为军中定心之石。此后一战，成败十分关键。裴炎、魏昭确为良将，但守疆护土更是君之责任。朕是时候会高修了。啊！陛下要亲自出征，前线危险难测，陛下三思啊！哎，陛下敬天爱民，御驾亲征，愿与将士共除敌寇，实乃我大梁之福也。太子觉得呢？父皇贵为天子，理应替天行道，为社稷谋福。儿臣相信父皇的善战骁勇。父皇若亲征，儿臣请求随行，为父皇分忧。就依太子所言，众卿准备吧。儿臣遵旨。必经之路上已布满陷阱，梁越军民不和的消息已放出，如鱼雷阵，刚愎自用。有急于与对方争功，必来偷袭。此战必剿灭其二人精锐，才能在大战中占据更多胜机。图纸呢？
虽然情势紧张，但大家还是齐心协力完成了。侯爷，择机可一试凤凰弩。此人怎么有些眼熟？军中有鲈鱼奸细，怕已去通风报信，千万不能让少主的计划失败。我会设法引鲈鱼去明月谷。不行，这太危险了。不行，来不及了，速速通报少主。主公，联军设伏若从正面迎击，只怕不占优势啊！好个魏昭裴炎呐！那就让雷震去趟这个雷，等他损兵折将，魏帝他就知道今后要倚仗谁。可有查到凤凰弩的线索？属下无能，他们极为小心，我并未查探到任何线索。这世上真有凤凰弩这等神器？回主公，属下见联军日夜研制，裴炎、魏昭也十分重视，只怕他们是想借此出奇制胜吧。驾！大胆！何人？阿柳。主公，眼下行军路上已布满陷阱，主公万万不可前去啊！你还活着？当日主公匆忙拔营凉州，奴无处可去，奴只能先回了月落。可他们弃奴骂奴，根本不把奴放在眼里，奴恨透了他们。近日听闻他们欲埋伏主公，奴担忧，特来禀报。你当本宫是3岁的孩童吗？奴自10岁起便跟随主公，除了主公，奴别无依靠。恳求主公再给奴一次机会，奴愿将神器献给主公。什么神器？此乃联军秘制武器——凤凰弩。怎么只有一半？奴只参与制作了这部分，故只能依靠技艺画下献于主公。但是奴知道，他们将未完成的凤凰弩藏于何处，奴愿带主公去学，助主公占据胜机。阿柳，这次你立了大功，待本宫回营后，我要好好的重赏你，啊！谢主公。阿柳，你确定是这条路没错？主公放心，错不了的。阿柳，为何领本宫到此处来？主公欠这里一样东西。你敢欺骗本宫？阿柳跟随主公数年，自然清楚用什么办法能引主公上当。实话告诉你吧，那半张图纸也是假的。杀了他！杀！
想死是吧？为了月落，我不怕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过来，你过来，本宫就杀了他。别管我，陆羽，你已经无路可退了，放了他，你我沙场上见。魏昭，本宫真没有想到啊，你竟然在意一个月落奴的死活。城墙上那个蒙面的，就是萧海天的儿子吧？株洲一役，月落人突然参战，本宫当时就觉得奇怪。明月山一役，你行军风格更似曾相识，你我交过手，你是萧无暇。本宫真没有想到啊，你在谢彻身边隐藏了这么久。谢彻呀，你活该孤家寡人呐！当年我瞒天过海送你去了月落，没想到你竟过河拆桥啊！20年前，他来过月落，你可有证据？我要是有证据，我早就反了，何必等到今天呢？他为了封住我的口，封我为大将军，又把我儿子当作人质，害我们父子天人永隔呀！陆羽，放了他，我可以给你一条生路。哼，想放他？可以呀，你先卸自己一只胳膊。少主，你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生为月落人，死为月落鬼。陆羽，你欠月落的血债是时候还了！若柳只身万钧之力，卢虞身死，雷震精锐中伏，元气大伤。今日见识了月落风骨，唯有胜利，才能告慰英灵。月落要的，从来都不是胜利，只希望有朝一日，我问天下，月落何故？天下人亦有回应。我从未见过像少主这样不知疲倦和伤痛的人。都是人，他怎会不痛呢？这是子民根据古战书制作的凤凰弩。不愧是崔先生，总算为二位将军分忧了一些。今日大挫魏军，高修必会有行动，决战就在眼前了。尽管魏兵今日损失惨重，但我军的兵力仍远不及他们。凤凰弩一共有多少？之前急于撤退，并未带走所有的耗材，如今仅10架可用。扩充前军，将全军主力都调往前后左右4军。如此，便能抵挡敌方的首波攻势，又给了中军及时调度的时间。但中军薄弱，只是防守，我们仍无胜算。若魏军久攻不下，我们便可趁机发现他们最薄弱的地方。届时，我可以率领月落精锐部队突围。可以先以凤凰弩扰乱敌方，魏将军再趁机直插敌方中军。此举艰难，只以月落精锐军要打对方中军，甚是凶险。不是还有你吗？
若对方中军不稳，前后左右必会回防，到时候梁军是否能顺利反向合围，就要看少君的了。陛下御驾亲征，皇恩浩荡，壮我军威！陛下御驾亲征，皇恩浩荡，壮我军威！皇恩浩荡，壮我军威！皇恩浩荡，壮我军威！拿的什么过来了？够你开心一会儿的吗？陛下来，不只是为了亲征吧？他对我，恐怕愈加忌惮了。他越是忌惮谁，就越想要除掉谁。对我爹，我师父，还有你姐姐，都是如此。纵使前路难行，我也要走下去。那我陪你走。残阳四海眷恋，月已阑珊。街上的双弓长的线，把人牵绊。悲去的风，难归的雁，谁能再见？遥遥看山远，落红一片，竟然似水流年。当世道寻常，却空留此生茫茫。依稀旧时光，倾诉一晌。当世道寻常，大雨风中蓦然回望，依稀旧模样，心在何方？当世道寻常，再回首，似梦一场。相约相望，不负时光。当世道寻常，转瞬间尝尽沧桑。人间虽无常，盼却无恙。